两个，你在干嘛？在帮同事升级避震器啊。那我跟你讲哦，最近有客人反映啊，就是说我们在安装我们的避震器啊，会有那个异音哎，就是尤其是 FN 叉跟 Freedom 系列车系啊，那有什么解决方法吗？像三洋的零后两设计的升级避震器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出现这种状态。那我可以就是教你们怎么去解决这个异音的问题。我们现在这次避震器都安装完成了，那现在就是先把避震器上方与下方的螺丝全放松，上方、下方这边上面，然后下面，有，然后再来就是说引擎吊架的部分也要，车架端的螺帽要放松，然后车架端的和引擎端的也要放松。对，你原本是立着冲出的状态下，全部放松好之后，你就要把车子放下来，然后以侧入的状态下停好，让前后轮都是仔细的情况下，有触感的情况下的时候，就可以把所有的螺丝，你放的吊架前后端跟避震器上下端重新再锁紧起来。那是不是两边都要？对，避震器两边都有3支而已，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不是每台车都会发生，有发生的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去解决它。